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相声演员周伟给您拜年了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相声演员朱军给您拜年了。您怎么变相声演员了？您不主持人吗？你忘了周伟、要说相声，我还是你前辈呢。八年专业相声演员。我跟你说，专业相声演员脑筋反应给快。你看了吗？我这脑筋反应就快。既然过龙年，我张嘴就有龙字啊。那你来来。哎呦，我姓周，加上龙，那就是龙腾九州啊，朋友们啊，好不好？好。有本事再来，再看这儿来来。大家非常熟悉的冯绍峰，对，姓冯，这加上龙。龙逢盛世啊，对不对啊？你等，不是你们俩这都有龙了，要把我加上呢？你姓什么？我姓朱啊，姓朱啊。来，你给往中间站。你看往我们俩中间一站，这也有龙，二龙戏珠嘛。走，像话吗你？这人，我看他一个人站这儿没搭档，我给你帮帮忙。这不领情，你相信谁说没搭档？我们有搭档，有搭档你早说呀！真是谁让他来的？你说是不是？观众朋友们，大家过年好，过年好哈！哎呀，看看咱们龙年春晚的现场，这掌声呐喊声震耳欲聋啊！今年我带了四个新人给大家表演相声，保证都是新面孔，有一个您熟悉的，就鼓掌羞臊我，好不好？来，以热烈掌声请出我的四个新搭档，闪亮登场。吕继红、洪铁心、王宏伟、刘克刚，给您拜年。拜年，拜年，拜年。大家这掌声不是羞臊我的，是鼓励这四位新人的，对吧？对，谁新人呢？谁新人呢？我们可都是观众的老朋友了，你承不承认我的代表作是咱老百姓？我承认啊。你承不承认我是西部放歌？我承认啊。你承不承认我是夕阳红？我承认啊。你承不承认我是父亲？我承认啊。我不承认我，你那歌叫父亲，没错。我的老父亲，最美国夕阳红，爱情啊，夕阳红。行，我真喊不过他们四个，我跟你说。这一上来就这么喊，哎，你们这么唱乱不乱呢？这观众能听得清楚吗？听得清楚。兄弟啊 ，hold 住，hold 住。我有一个主意，你说，咱们大伙儿一人一句，连着唱。对，那就不乱了，那就更乱了。一人一句啊，天上一脚，地下一脚，有这么唱的吗？最美不过夕阳，哗啦啦的黄，我的老父亲是那满天星。好，都是歌唱家，一上来不严肃，你说。这不能全怪我们啊！谁让你说我们是新人了？我这个意思，今年你们四个跟我说相声，这不算新人吗？对。如果你要是跟我们四个唱歌，你还是晚辈呢。对，晚辈。别勤啊！我跟你们说，今年我这个新创意总导演已经通过了。你们如果不愿意，我找别人合作啊。还是的，今年新气象，咱们五个人合作一首大家非常熟悉的《祝酒歌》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好熟，我知道。没有天，这，怎么嘴急呀？都是怎么着？干嘛那么着急？你这么唱真没意思，是不是？老歌新唱，看谁唱的有新意啊！好，我先报个幕啊！等会儿，谁领唱啊？坏了，我没想这事儿。当然我领啊！为什么？新歌赛我是金奖啊，对不对？你拿金奖，我拿金奖那会儿他还不识谱呢，我领。你金奖，你金奖。我要不当评委，你们拿金奖？嘿，我这个我。你们仨呀都不行。我出名的时候，还没情歌赛呢，对不对？这就快打起来了。我领子干嘛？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！歌唱家，咱们注意素质啊！这个节目现在我负责，
我说谁领谁就领。吕继红，你先来。好。他领行吗？行，走着。哒哒滴滴，哒哒滴滴，哒哒哒哒哒，涨涨涨涨涨，美酒飘香，歌声飞。呀呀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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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两大的英雄也来自咱老百姓，那个娃。你唱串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串了。你唱咱老百姓那儿去了？我唱了。你唱了？我真唱了。你唱半天了，你。我唱了，你能把我怎么着啊？啊，这歌唱家要打架，您看见了吧？不是，这咱老百姓和祝酒歌这两码事儿吗？是一码事儿。怎么一码事儿？我问你啊，不祝酒是老百姓，祝酒就不是老百姓了吗？啊，这可说呢。凡事啊，都说得着。光穷横没用啊，差点还得给混过去。咱说好了，不准唱自己那歌。哎，他别的歌他也不会唱，是会唱这首歌。还是我领。您来是吧？对，童老师一来我就放心了。朋友们看一看，童哥这人他长得就实在。对，哎，我就是那个实在人。好好好，各位拜托啊，这是位男中音啊。明白，走着。哒啦滴滴，哒啦滴滴，哒啦啦啦啦，涨涨涨涨涨。美酒飘飘飘，你们损不损你们？哎，你说他损不损？童哥给我起这么高？您不是长得实在，您是忒实在。这台上是没梯子，有梯子您能爬上唱去？这是啊，起多高您唱多高啊？对呀，哎啊，不对，要不是你提醒他们，我是男中音，他们能起那么高吗？你这还怨我来着？我还是自己来吧。您自己来可以。准备好，闭嘴！哎，闭嘴！你快唱吧，快唱吧！这个美酒飘香，歌声飞来哪里来的？夕阳是赤道的爱，夕阳是晨。您也唱出去了。陈年酒，请你干一杯，请你干一杯。这又回来了，您看什么？这就叫水平啊！想出去就出去，想回来就回来。您这叫没准儿，您先回去吧，是吧？哎，周伟啊，他们都不行。宏伟，你来，咱们都是职业歌唱演员，对，不能犯这样低级的错误。是，您看我这，保证出不去。你说的，走着。哒哒滴滴，哒哒滴滴，哒哒滴哒噔噔噔噔噔噔，加加滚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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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唱啊！什么词儿？美酒飘香，加加滚加，加加滚加。美酒飘香，歌声飞。朋友，请你干一杯。加加滚加。朋友，请你干一杯。干一杯。朋友，请你也干一杯。干一杯。千杯万盏也不醉。你唱的也不对，嘿，我没有错，你跑得更远了，你都奔了新疆了。我们新疆河，我们新疆革命之团结的河，我们吃的河，穿的河，我们的歌唱的河，五条的沿河，那也不行。我们是老歌新唱，不是老歌新跳。对，我们只能唱，不能跳。哎，你怎么也这味儿了你啊？还是我来吧。哎，哎，你来可以，咱不能跳这新疆舞了啊。我也不会。这个，那咱也不能唱你那父亲。我连我大爷都不唱。哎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好，知道他们仨为什么都不行吗？为什么？倒霉呀，就倒霉在那个前奏上了。还是他聪明啊。我从后往前唱。好，既有新意，让他们仨想捣乱都张不开嘴呀。来吧，咱崇拜美酒，哎呀
新年儿啊，大年初一头一天儿啊，哎呦呦呦，哎呦呦啊，哎呦呦啊，我给大家来拜年儿啊，哎呀哎呀，我给大家来拜年儿啊，哎呀呀，大伙儿都笑话你们。新捣乱是不是？我问问你们，还想不想做创新达人？想。想不想把欢乐送给他人？想。想不想做好人？想。想不想丢人？想。别，我告诉你，我不跟你们合作。别，我找别的歌唱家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刚才这是逗你玩，我们几个真要合作起来，那肯定是 number one， 真的。很想回。吃过新的飞船，让世界都钦佩。新城新路，新树新花，一片新的景象。新房子，新车，新的全是 happy。新的挑战，抓住新的机会，新的期待，新的梦想，我们信心百倍。